夏季到来之前的9个月，它们要完成一次史诗级的繁殖。要想熬过残酷的寒冬，企鹅的数量尤为重要，这也为择偶增加了更多的选择。帝企鹅属于1年1期制，每年它们都会重新择偶。尽管冬季的气温已经悄然逼近，但对于寻找伴侣这件事，它们却显得格外的挑剔。帝企鹅通过鸣叫和摇头的方式寻找伴侣，雌性对于雄性的要求也是极为严格。一个温柔有担当的雄性企鹅对于家庭极为重要，一旦双方建立了感情纽带，会紧贴在一起，向别人炫耀甜美的爱情。动作保持一致也是彰显爱情的一种方式。走路时一起摇头，说明双方牵手成功，这种感情纽带会在后面